少々王子天と陽ども的冷食取り氷費。超喜欢吃的。這隻叫小花，它知道半夜我會來請它吃零食，所以在遠處看到我，就會主動靠近。它非常喜歡吃雞脖子凍乾喲。小花，小花看我給你拍張照吧。小花最愛雞脖子凍乾，小花很喜歡今天還請它吃純肉零食加肉泥。10根肉你給它吃。小花，好了，不要走了，拜拜。这只冰室猫看到我会很多话，知道我给食物后才会闭嘴，还很喜欢撸我的脚。它不像小花固定在那条巷子，所以碰见它都要靠运气的。